就是念政治系，所以我其实当初选择政治系的原因就想说未来可能就是会往公职这条路发展。那对，可是类科的话还是就是等到大学毕业以后或是大四快毕业的时候才决定这样。嗯，因为我爸也是公务人员，主要他在海关，所以就是从小就觉得说，哎，女生啊其实走公职这条路蛮适合的。然后看我毕业的时候也对其他的工作就是不晓得去私人机关做什么工作有什么想法，所以我就想说那就先以准备公职这条路给自己最多一年的时间，那如果没有考上的话再出去找工作这样。那因为我爸爸他也是那个海关，所以他就从小就大概就是有点算是耳濡目染吧，就是觉得说哎，公务人员其实就是稳定，那工作性质也不会说到很难。我想说以大学毕业第一份工作来说，这是一个会很好的经历这样子。一开始我大学选择就读政治系，就是想说未来，就是往公职这条路发展。因为大部分政治系的同学其实毕业也很多人都去考公务人员这样子。那可是，准备就是一般民政类科，其实是到之后，一开始我本来是想选择移民，可是因为那时候刚毕业回来，就从国外回来的时候，就觉得说，就一年就一年的那个移民特考，我就觉得说好像就是几率会降低，就是考上的几率。原本我是想考一般行政，觉得名额也比较多，然后一年还有就是两到三次的就是考试机会。可是就是我就是到柜台的时候，然后那个柜台老师推荐我说，其实一般民政跟一般行政只差一个类科。然后我想说，反正因为只差地方自治跟公共管理这一科，那我想说，反正这两科我都没有念过，那如果可以增加自己赶快考上的几率的话，所以我就想说，那就选择一般民政。好，就是当初会选择三民，是因为我本来想报考移民行政，因为移民行政的话就是三民最有名这样。然后就我也没有想要再另外找补习班，我想说那就接着就是选择三民，所以算是有点因缘机会就接下来报这样子。那我觉得三民的优势第一点就是我觉得柜台，就因为我当初去大四的时候去问补习班，就是很多就是其他补习班他就是会就说哎，就是他们的就是考课啊什么你自己会去研究一下，可是就我来到三民的时候，他们就是我问了就是移民行政这一科，可能他就也还蛮仔细跟我讲就是高普考啊或者是其他特考的一些就是考试的内容或是准备的方向。然后我就觉得说就可能第一印象，然后觉得哦老师人很好，就是给我一个就是方向，所以算是选择三民。然后就是我开始上课的时候，我觉得三民他的课程就是我觉得算是适中的，因为很多我看其他补习班可能一科他们可能就会到30几堂课的时间，所以我觉得三民很厉害是说就是在短时间，可是我觉得该上的有上到，就是可能额外或者是那种考题几率比较低，可能就是没有补充到，所以我觉得以大方向来说考到基本的分数，我觉得是很范围其实是很够的。然后我觉得上课时间就3小时，老师都会蛮准时下课，这一点我觉得也很好。那第一科的话是国文，国文因为我其实就是有事没事都会去看就是网络上大家就是其他人准备方法，因为可是共同科目我觉得在普考来说其实也是蛮重要的，不会像说是高考我看很多人都说可以直接放掉不要念，可是因为我觉得选择题毕竟是好拿分数，除了国文法学知识跟英文对这两个大科，就是我觉得选择题顾到对普考来说也能增加就是上榜机会。那选择题的部分我就是2-3个礼拜就是一直狂写考古题，然后我不想写的话我就看了，就是把答案盖起来，然后大概就是习惯一下自己对文言文的感觉，因为我觉得选择题文言文的话我觉得比较难，就是会看不懂，毕竟离高中有一段时间了。对，所以我觉得写考古题很重要，就是没有时间写没关系，用看的就可以了。然后作文的方面，我是在考前，或者是考前大概也是快一个月左右，我就是看别人写的一些文章，我会背一些比如说《论语》啊、《孟子》啊那些就是古文言文的一些经典名句，然后考前的话就是一直看，然后当下写的话就是
我就想办法把那些句子塞进去。平常的话就是尽量看，然后培养自己联想的感觉，这样就是在考场写考卷的时候才不会就不知道写什么，然后写到两三页就没了这样。所以我就是逼自己就是一直算是扯嘛，就是联想啊，就一直写这样子。然后公文格式、手记格式应该就基本分就会顾到。然后接下来是政治学概要这一科，这一科的话，我觉得就是平常就是依照老师的进度，就是课前预习，然后课后一定要复习。那因为政治学概要在普考有50分的选择题，那我觉得这方面就是一定要顾到。那选择题就是如何拿高分，我觉得就是一样，就是一直写考古题。然后考古题不会的部分跟观念，就是我都会就是抄笔记抄下来，然后在考场的话就是反复的看，或是考前就是反复的看这样子，就是要一直写考古题，就是重复写了也没有关系。那申论题的部分，我觉得申论题还是以背为主，就是一定要背默记，然后考前的话就是记一下大标，然后看了大标就想说自己就是接下来的叙述方面要怎么写。对，那我觉得申论题的部分可能就真的是要多看多背。对，然后行政法概要，虽然这一科我超函授，可是我觉得这一科的就可能法科我真的算是比较不好的，所以我当初的话就是上了课，可是看老师的笔记，我写的题目还是不懂，所以我后来大概在考前5月左右的时候，我想说哦这样不行，这样可能会，我就怕说，因为行政法都是选择题，我觉得选择题还是比较好拿分，所以我就回去就是把近5年到7年的考古题就全部载下来，然后一直写，然后写完了以后检讨。那我检讨方式就是回去翻法条，那回去翻法条或者是看网上一些人的解答，然后把它抄下来。然后我大概在抄了大概快2-3个礼拜的时候，就会发现说，哎，这个题目我抄过了，就是我可能写题目没有印象，可是我抄过有印象的话，那我就会记得。那之后我写每一份考古题的时候，我都会回去看一下我那些错的笔记再开始写，因为成绩太低，就是我觉得对也会打击自信心这样子。那我就一开始从一开始的40几分，然后后来就是有写到80几分，所以我觉得考古题的部分就是很重要，如果就是大家准备的话，不知道从何开始，我觉得就可以先从选择题开始。对，那接下来是法学知识跟英文。对，那这一科也是我没有就是去看课本或者上课，我一样就是在考前1个月就是写考古题，那从考古题里面背答案。对，然后宪法部分比较重要是就是它会有一些释字，那一样就是写了大概可能要快10回的考古题的时候，就会发现说哦，就是有2-3题的释字已经就是这个释字其实已经反复考了好几遍，那我就会特别把那个释字记下来是违宪还是合宪。那法学的部分我觉得范围比较大，就是自己会的不要忘记，那不会的就是向考场发挥。那英文的话我一样就是考前的话有就是一样就是写考古题，一直写考古题，就是效果还不错。那地方自治概要，这一课我一开始就是跟课，然后地质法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背了就忘，背了就忘，所以我就是一直写考古题，然后一直抄，然后抄到让自己记得为止。那申论题的话，因为就是其实真的不太会写，所以我考前的话就是熟记那个4等考试的考古题，申论题的部分就是大概记的原则，题目也没有提到，我考试就会写上去，然后再加自己就是临场发挥，一直写这样子。对，然后行政学的部分，因为它范围蛮大的，所以就是我觉得基本功还是要练，上课然后上课写题目，写题目检讨，我觉得这3点一定要做到，那就一直写，那分数就是一定会进步。上课的步调很快，可是我觉得就是后来20堂上课下来以后，然后我再回去就是看老师写的范文，然后再对法条，我就发现其实老师都讲过，可是我当下都其实听不懂也不会，所以我觉得那如果要改善，就如果再让我有一次上课的机会的话，我可能会就是事先先把自己就可能还没有开课前或是老师上课以前，可以就是尽量预习，让自己第一遍有个印象，就是上课的时候就不会，我就完全不知道老师在想什么，然后一昧的抄笔记，然后也没时间想，所以我觉得如果要改善这个部分的话，预习的部分还蛮重要。然后接下来是行政学的章节老师，
哦，我觉得老师他就是他大概每上一个阶段就哎分享一些小故事，或是就是讲个小笑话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哎就让自己就是有时间就是吸收一下。那主要老师讲的笑话其实我觉得都蛮有那个形式的意义，他都会就是一直呼吁学生说，哦，你如果考上了公职你就能怎样怎样怎样。那我觉得就是这在就是比较哭就是比较辛苦的上课的时候，我觉得哎还可以就是加强自己的自信心，而不是一昧就是哦就是这些范围我怎么都就老师越讲越不会这样子。而且我觉得老师他有一点还不错，就是我当初自己在上函授的时候，就是就或者是以前念的时候，就有一些观念我都是直接死背下来，即使那个是专有名词我就直接死背。就后来开始上老师的课的时候，他都会解释说就一样，虽然是就是一个名词，可是他会把它拆解解释，那我觉得会比较好背这样子，就更容易理解，不会忘记。我觉得考公职的路上，就是我觉得决定了就要去做，就是要就比较心无旁骛吧。就如果就是你在决定准备的过程中，就是有一丝就觉得啊不要念了，想要放弃的话，或者是这个心里的就是这个声音很大的话，那我觉得其实放弃也没有关系。因为我有很多朋友就是大学啊，他们很多人就是当初大家都决定要一起考试，可是他们后来就是大学毕业以后就不知道为什么就都出去找工作，然后就是放弃了考试这样子。好像就是当初我们大概五六个我听到一起念的，然后就只有我一个人就是后来是自己就还有再继续准备这样。所以我觉得说没有考也没有关系，可是我觉得既然决定了考上的就是你的。运动还蛮重要，就是我那时候怕自己在家里都就是念书会胡思乱想，所以我都会每天一定会抓30分钟到1个小时运动。那我觉得就是运动就是让自己放空，那我觉得哎，可能运动完就会有力气，然后再继续念书，这样就是心态的或体力的部分。对，然后我觉得心境上，因为就老实说我没有想到就是一次就会考上，所以我那时候就想说哦，虽然当下很想就想说哦好辛苦，我就是准备一次就好了，可是我还是想说就心里还是觉得说啊没关系，就是普考以当做经验啊，还是以地方特考就是为目标。对，可是当然普考还是有认真去考啦。对，所以我觉得说有时候其实如果不要得失心那么重，哎，说不定就是因为有念书的就是一定是你的。